中国现在面临啥呢？就是产业升级。产业升级呢，大多数呼声都是啥呢？把这些劳动密集型的企业转移出去。但其实呢，这个工业化之后啊，美国制造业空心化，制造业全转移出去了。法国、欧洲的大多数国家也都转移出去了。但唯一没有转移出去的就是德国。德国一个工业制品啊，是同行的价格的20倍。所以在世界上整个的工业制造的角度来讲，就两个模式，一个就是美国的模式，叫昂克鲁萨克逊模式，昂萨模式。昂萨模式呢，你看美国的公司都是啥呢？或大或小，中间很少。小公司都被长大，说小公司生命周期很短，也就3点几年。中国的公司2.7年，那美国是3点几年。它小公司就为长大，长不大就死了。它都是初创公司，在美国特别多小公司。在德国呢，都是啥呢？100年公司特别多。所以德国号称啥？隐形世界冠军最多的，全世界统计了有2000家隐形世界冠军，在德国就1300家，美国多少？是德国的零头，300家都不到。那为什么德国的公司呢这么厉害呢？德国没有把它的工业制造业给转移出去呢？就德国它的一种模式叫莱茵模式。莱茵模式的优点是啥呢？就是资方和工人之间是属于一种啥关系呢？共治的一个模式。共治的模式，也就是说，这个员工啊，一般跟老板都是对立的。你像这个美国是吧？平均每年30%的换工作的比例，在德国和日本是吧？都号称是终身雇佣制。终身雇佣制的一个好处是啥呢？它在技术迭代这块来说啊，它可以有传承。我就把技术好好干，不会被炒鱿鱼，一直在那干下去。所以它最终形成了啥呢？就精益求精。精益求精之后呢，它有的产品质量提高5个点。价格能翻1倍，但是这个提高了5个点需要啥呢？以人为核心，因为当年那个苏联把那个德国打败了，东德有个手表厂很有名的，世界排名前10名的，苏联人觉得不错，把这手表厂整个拆装整到苏联去了，1年以后又给运回来了，为啥？没有专业技术工人，这专业技术工人呢，达到什么呢？类似有神通那种感觉，一个小螺丝差这个1微米，他能感知到。所以说你不是熟练工人的话，根本做不到。你做的全是残次品，那么一个精密仪器，你根本做不出来。给你这些设备，人不行就做不出来。所以在德国这一块呢，很多这个隐形冠军都是人才的几代的储备，所以他的100年公司特别多。上一代老板干老板，下一代工人，下一代还是工人，就子承父业的就特别多。所以他逐渐在一个细分领域就成为这个行业的一个王者。那做到头部之后，它的价值就不是第2、第3的1倍、2倍，是10倍、20倍。所以它虽然劳动力贵了，但是呢，它的附加值就上去了，就是这个模式。它不像美国是吧？制造业咵转移到劳动力便宜的人去，那完全是啥呢？利用这个设备优势、人员的一个便宜的优势。德国就没有走这条线，走的是往高精端走这条线。就这一点来说，跟其他制造业空穴化的国家就不太一样。但这里面跟它的民族性格和教育机制。因为在德国30%的人上大学，70%人都是初中一毕业就干啥呢？就当学徒工，学徒工就被一个大企业招了，1周5天，3天在工厂，2天回来学理论，一直这样。可能你到5年出徒了，就在这企业就正式上班了，一直干到65岁，就15岁相当于入厂，一生50年交给一个工厂，在德国非常普遍。所以你像15岁，咱们这儿大学毕业都到25了，还不知道要干啥呢？你看人家都比你多10年工龄了，在专注的一个领域，那差距是不是很大的？所以我们有的时候没有让年轻人很早就确定目标，所以他有这个教育机制做基础，这莱茵的模式才可以。莱茵模式从金融角度来说呢，大多都是银行贷款，也是啥呢？间接融资，就这么一个模式。银行贷款来说呢，也是一个很稳定的一个状态，它不像那个风险投资。风险投资的要求回报率高，可能得几倍、几十倍的。银行贷款呢，利率比较低，可能年化到10%已经就很高很高了，所以它的资金成本也低，它的人员也稳定，所以它可以把工匠精神这件事儿发挥到一个极致。另外呢，这个企业呢从来不宣传自己，尽量让自己不对公众，不像美国的企业是吧？马斯克没出名之前就把自己已经变成了一个啥呢？变成一个网红了。所以在德国很多企业家尽量隐身自己，尽量企业也不出名，企业只对弊端，闷声发大财。而且很多企业的专利不去申请注册，用保密的方式来完成的。
一旦去注册专利了，其实你的专利已经就暴露给大家。它因为它不是个公众公司，不想做大，就想做强，就这么一个模式，就莱茵模式。就是它资金端来做银行贷款，不需要风投，比较保守，因为风投的回报要求太高了。它的工人子承父业，有这个什么绩效这样的一个体制，是吧？让你边学边干，很早的进工厂去实践，所以在很多技术领域能做到一个极致。所以德国走这条道就是啥呢？技术附加值这条道。美国、法国就这些国家，制造业就空心化了。它随着全球资本的转移往这就来了，就这一个过程。日本呢是当年其实制造业全球领先，逻辑也差不多，大概就是这样，让很多人能稳定下来。因为在汽车制造里面呢，它微创新的东西特别多，它不像家电行业颠覆性创新，所以在很多工业门里面都是微创新，不是一下子革命式创新的东西比较少。所以未来我们中国到底选择哪条路，是吧？是把我们产业全都转移出去，到这个劳动力更便宜的地方去，还是就本地化这个科技含量给增加上来？你到底选哪条门路？这里面其实跟一个国家的文化有关系，跟你的教育配套制度也直接有关系。到底我们能不能踏实下来？中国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咱们大学教育就必须得分层，就必须有研究性大学，就是搞0到1的那些，是吧？实用性大学，那你就得很早让学生的实践，这里面必须有技术的一个传承。所以我们现在在世界十字路口，因为全世界的国家都是从农业国到工业国到科技国这个过程，是吧？我们现在就正好从工业国往科技迈这个部分，所以我们现在为啥很彷徨很艰难？大多数人一毕业就失业，跟我们现在面临产业升级有直接关系。到底学哪个方向？